大家好，我是阿远，今天呢去鹿泉吃一个牛头宴。我们现在已经到，在这儿等会儿的刘小艺还有我朋友，他这个店呢只是一个农家院，环境还不错。哎呀，远哥，这地儿真不错呢。对呀，我得把东西放，绿树成荫的。大家好，我是刘小艺，今天来鹿泉跟远哥在这儿吃一个牛头，农家院真不错。咱这农家院主打就是个牛头宴，还有个牛排牛尾锅，这是它的特色，有一个秘制酱料。今天呢先尝尝它这牛头怎么样。再给您上牛气冲天喽。好棒，分量足，够上黄牛头，可以，完美。这牛头呢已经上来了，我们准备尝尝，公开的。你饮料吗？他也不会，他开车。以前呢经常呢自己在家做，今天呢出来尝尝人家做的味道怎么样？这牛角啊，牛犄角。看看这个有汤，别那力量哪都是。哎呀，累了。刀子、叉子，来，你这边放一套，我这边放一套。拿点纸。嘿，痛苦了啊。在哪个酱？这个酱是最好吃的啊！真软哎！好，来跟我喝。这个，来吧，下手吧。一会儿来，慢点。这块太大了。那个老板，这个是干料是吧？对，有干料。有干料，有一个辣椒。对，有辣椒，有蒜蓉。哦，有个蒜汁儿。来吧，先碰一下，来。来，先碰一下，开开呗。牛气冲天，牛气冲天。嗯。尝尝尝，这老板说炸现在这辣椒挺好吃的。蘸多少？自己炸的这个酱是吧？自己上大家伙吧。嗯，来蘸点酱吃呗。蘸酱吃。蘸酱，嗯，那是蒜汁。哇，特别软，这个皮特别 Q 弹。就是人家做这个，估计没得时间长在锅里边。嗯，有个味儿，有个味儿。你咋在家炖的好看是吧？人家这个估计人家汤调的好。炖的时间也长。对。牛舌，蘸点辣椒，吃了不赖。蘸点这醋汁啊，这醋汁把这个味儿配上之后，爽辣可口啊。它那个豆酱，加辣酱，那脸上的筋特别多是吧？嗯。哎，嘴不都是秃了骨子了？哎，拿手盖是吧？这一个牛头啊，十来个人吃，不喜欢。来，你们要切了再拿刀拉一下。我不喜欢。人家炖这牛头嘞，对，在那汤桶里炖了，而且颜色啊，然后包括这入味都特别的好，比我在家弄的好吃多了。皮都已经炖的特别 Q 弹了，里边的肉已经也脱骨了。然后蘸上，它这个是一共是三个蘸料，一个是这个微辣的，还有一个干料，还有一个蒜汁，蘸上这个料吃，吃的不错。那这牛头啊，这半拉牛头，够10到15个人吃，然后再点上点小菜，基本上就够吃了。而且估计也吃不完。这个酱里边是有辣妹子。这才牛头，总算开眼了，这味儿倍儿棒。
咱们吃东西就这么豪放吗？不是幸福点呀、啊嗯？是什么？野菜吧。爽不爽？这样吃。一边吃一边喝。这老板呢，一会儿过来，我们坐一起聊会儿天。坐。用筷子。咱们第一次在外边吃牛头，吃的怎么样？还可以。这不是真不赖。嗯，带上这些料，吃的可以。对，叫用特制的。带啥菜？对，下次您过来可以尝这个。行，好。来，欢迎各位，欢迎各位。那锅也挺有吃的，不赖。对，是吧？加上那个酱料啊什么，因为它小呗，也比较容易入味儿。对，容易入味儿，嗯，就是特别软。下回我带咱们尝尝那个，那叫什么锅？牛排牛肉，这就是蘸辣酱。对，蘸辣酱。奶牛怎么奶啊？等，是各部位呗，还是买整头的？各部位呗。分部位。对，牛头也是定。对，也是单点，就是到屠宰场，当天杀我，当天拉回来。自己稍微特一下毛，下来乱七八糟下来就十几个小时，那里啊，差不多。而独做是那个牛排牛尾一锅香，然后这个吧、啊、是我们后来做的家乡，因为夏天了、啊，吃锅人少。你看这个都是十来个人是吧？过来聚会呀，十来个人半个头，然后呢，我这送了几个凉菜，小凉菜，你再喝点酒，完美。我觉得十个人都吃不下，十来个人吃不下。正常前两天一直在卖的时候就是十五个人，你定了好像十五个人，十个人最少，我最后他们走的时候，我这剃下来一称还剩了四五斤肉，出肉不少的。对，出肉。老板，这个做的话得多长时间？这么软？四个多小时。4个小时，对，直接炖4个小时，筋比较多，炖时间短了，真炖不烂。对，因为它牛皮、牛脸这块皮就差不多2公分厚。这么好，差不多2公分厚，湖南名菜那是。我觉得南方那边人做的那个料比北方人做的精致，味儿也好，是吧？因为你看，挑做肚椒鱼头的话，市场上的肚椒是不用的。哇哦，这个技巧是这样，哇哦，跟着金钱走，非常厉害，是吧？嗯，这技巧能拧下来，可以往里翻过来，里边也有肉啊。嗯啊，哇，这么多肉，哇，这边肉就好吃，好多肉。这叫什么？这叫天梯，你知道？对，这是在石头膜那一块是吧？那这是边上那层膜。好，哪味儿啊？吃的就跟甲鱼那个裙边差不多是吧？嗯，就是它是干的地方。像点跟那种纸片差不多那种感觉。老板，给我找一块去，全都给吃了。没事。这个里边的，嗯，鸡，嗯。哎，这牛头上面的肉呢没有吃完，现在我把这牛头上的肉拆一下打包。不，咱不说这老板不是说要把这牛头挂起来啊，他是能这个拆能拆吧？可以拆，可以拆是吧？哎，可以，直接装里边就下了，哎，对，别跳舞了，那我不吃了，没事，给我再来，真是，谢谢老板。